明晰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况事大莫法抓，即昧性中随引着。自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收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运，斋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仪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抓月真脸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茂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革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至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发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图自彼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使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冤亲，而表无生使忍力。中一通，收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佛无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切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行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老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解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已知荣辱何忧喜。日升山，住然若，晨阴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切即安息时潇洒。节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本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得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之心地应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房明历历。不是标行稀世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不断忘，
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炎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河，舍妄心起真理，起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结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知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愿。唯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赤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即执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言成万八门，万万门。刹那灭切三此劫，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以五灵劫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资金不可见，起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执莫得。莫时收，收时莫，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从理中直，明明佛处潮汐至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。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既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坟。魂过净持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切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混不昧除令挖掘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世更尤人。亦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事，熠密深沉狮子住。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佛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也干执法王，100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余不竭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容你顿成佛。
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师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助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皆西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众性学错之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儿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数债。昔逢王善不能参，并益依王真得挫。再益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虫悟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是指佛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虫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劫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佛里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入消霜鞋。不思议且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会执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处如意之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遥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收。象驾真龙迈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以复进，大物不积以小解。莫将管剑放苍苍，为了无尽为精劫。恭诵弥勒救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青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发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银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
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华显神通，折戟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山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黄正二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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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。